嗨，各位同学好，你也会卡关吗？其实啊，每个人都会卡关，不管是你在网络上看到的百万网红，或是非常有名的大账号，他们都有卡关的时候。所以如果你遇到卡关了，不要太紧张，这段时间是会过的。那我知道你卡关的时候一定很痛苦，我自己也常卡关。那这里我跟你分享我是怎么去度过卡关的时期，并且尽快的走出来。第一点，我会去看过往我的经历，例如啊，最近这阵子我们家五个人都确诊了，所以其实影响工作进度蛮大。那我自己是属于一个急性子的人，当然会有点焦急啦，再加上自己体力也比较差一点，所以自然而然也会影响到我的心情跟状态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我的脑袋当然很清楚，就你的脑袋还是必须要保持在一个很清楚理性的状态，要知道说从过往的经验来看，你很清楚目前这个状况，之前也遇过，就是有时候偶尔啊一段时间你就会遇到像这种身心疲惫的时候。那有可能是哪些原因呢？第一个生病嘛，第二个也许是连假啊，家人通通都在家里，所以会影响到工作进度。那第三点，这就跟台北有关哦。你看现在像外面的窗户就是阴天，还有点毛毛雨，台北常常有这种天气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今天外面是大太阳的话，那对我的心情呢就会有提升的作用。天气也会影响心情，这个是有研究显示的哦。所以身体健康状况外加天气，然后再加上可能家人都在家，所以没办法好好的专心工作，这样这三点加起来造成了我会觉得说好像工作没有进度，心里有点着急，但是又没办法往前进，所以心里就会觉得有卡关的状态。那从以前的经验来看，像这种状况呢，只要过了这段时间，身体恢复健康了，该上班该上学都去了，加上天气变好，那我的工作进度自然而然就会回来了。所以其实我是不太需要在这个时候特别去担心或是有任何压力的。但是你知道吗，你的脑袋知道理性是这个样子，你的感性却没办法这样子轻松的想。但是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学会跳出来，用一个旁观者的立场来提醒自己，这个只是一个过渡时期，那不是永远这个样子。明确地告诉自己，明天或是后天其实就会恢复正常状态。好，那这是第一点，我会先分析状态比较不好的原因，还有提醒自己过去是怎么样走过状态比较不好的那几天。好，接下来第二点，我很习惯用记事本，所以呢，我会拿一个记事本，重新把自己的脑袋思绪把它列出来，写下呢，我这一两天呢最重要要做的事情，不是最重要最必要的，我就会把它删掉。那这样子我一看呢，就会发现说，哦，我只要把这几件事情做好就好了。那心里呢就比较不会有好像压了很多工作做不完的那种感觉。我平常呢自己都有一份这种一天一夜的行事历，我会把每天要做的事情，包括我的工作事项、家里生活必要的工作事项，我会写在上面。该做的事情呢，大概只列一到两项最必要的工作写上去，把那些其他比较不必要的工作留到我状态比较好的之后去做。那这样子我在这个纸上写下来之后呢，我就有一个依循的标的，就可以很清楚知道说我今天其实只要做好这一两项工作就好了。那这样子你自己心里面的压力呢就不会这么大。说实在的，在状态不好的时候呢，其实你的工作效率也不会好到哪里去，而反而呢，你可以在自己状态好的时候尽量多做一点工作没有关系。你状态不好的时候再怎么样，你可以至少做一件事，然后状态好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做个三四件，那这样子你每一天都会有一点点进度，所以自己心里面就不会积那么多的压力。另外第三点，我相信对很多人也有效，就是你可以呢听你喜欢的音乐。我觉得音乐实在是太神奇，我状态比较不好的时候，我真的只要一听音乐呢，我就可以很快的转换我的心情。那你只要打开你的电脑、你的手机，把音乐放下去，大概一两首歌之后，我相信就可以转换你的心情。不敢说呢，从一分可以到马上到十分，但是你从一分把自己的精神状态拉到大概三分、四分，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是非常有用的办法。
那当然啦、啊，如果你是喜欢唱歌的人呢，你也可以就是边听音乐边跟着哼歌，真的非常有用哦。那这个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如何度过卡关的三个小秘诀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你试试看，看哪个对你是比较有用的，再跟我分享哦。那这样之后，我会制作更多相关的影片来跟你分享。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